娃目前的位置在软体东南东方450公里的海面上。过去它的移动速度非常的缓慢，不过它的暴风圈正影响着我们巴士海峡、台湾东南部海面。当北部海面渐逐渐进入暴风范围之内，因此我们要请这些海域的作业船只一定要严加戒备。